有一次问我说：“妈，我就在想啊，我哪来的自信啊？”后来啊，我终于发现是你给我的。他就是胆子也很大啊。他有一次去英国，结果他给我带电吉他，去尼斯湖弹电吉他给水怪听，差点上不了飞机，因为那个吉他太长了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后来就很难。其实我觉得我妈就是一个跟其他妈妈很不一样的妈妈。当然她就是会爱我，但她不会牺牲她自己成全我什么，就是她还是以她自己的自主意识为优先。大家会觉得，就我是一个很有自信，然后非常知道自己要什么的人。我觉得这个是她的特质带给我，对吧？